大胡蘑，超大胡蘑，特大胡蘑啊！爆黄大胡蘑啊，微冻更好吃啊！慢慢剥开这层脑膜，慢慢撕开这层红色的膜。哇！戴手套不得劲儿。这微冻更好吃啊！这个是它的黄，这是它的脑子啊！你要是使劲一扯，因为把黄扯碎了啊！这个非常完美啊！看见黄，现在红毛虾太诱人了。虾米拿掉。细细品，奶香味特别好吃。这个脑子，哎呀，我扯那啥了，哎呀，这扯碎了。这个黄太香了。有点滑过劲了。金枪鱼。3斤的玫瑰龙虾刺身啊，一个视频吃完啊。还蛮黄的。满黄、满膏、满黄双击啊，咱们一个视频吃完。虾线拿掉，这大肉。晶莹剔透大肉，这个肉甜。酱虎虾。
冰3棒，自身铁甲。新鲜红魔虾尾，还有鱼子虎虾，还有雪蟹腿，然后还有北极贝啊。快手小店有新订单啦！脱皮超大排虾。
可大的，这是特大红蘑，3到4只的，价格又便宜，黄又多又新香，一口吃到爽的啊！全是爆瓜爆黄的，这个黄太宽，整个香脑都盖住了。这个黄香香的，甜甜的，像蟹膏、像海胆黄也好吃，非常过瘾啊！满满全是黄啊！这有啥？潮汕生腌啊，还遇到一个软壳蜕皮的小青龙。看看能不能中奖，是不是满黄？啊，这个黄太给力了。超级鲜。
添了9981天。哎，这边中，可以提前解开了。这个黄超级鲜，白肉，这个没有黄，这边带黄。虎虾串上，琵琶虾还有斑节虾，吃多少自己下。对生腌海色后海王虾。
我看，蛮滑的，脂肪不吃。